磨蹭蹭磨蹭蹭。你说说你干点活啥时候能干完呀？儿媳妇啊，我这刚出院，身体还没恢复好呢。哎呀，你别嫌我慢了。刚出院，哼！你知道老头子你花了我们家多少钱吗？整整10几万！我们全家人的积蓄都被你个死老头子给花完了。你出院了不说麻溜的干活，还在这里哼哈哼哈。你不出院我还不生气呢！你个死老头子！打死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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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别再打我！死吧你！你说说你活着还有什么用啊？给我们带来一点好处都没有，除了拖累儿女，还是拖累儿女。儿媳妇，我这刚出院，还病着呢，你就别打我了。我知道花了你家不少钱，但是我也没有办法呀。没办法，你怎么不去死啊？你说说你一个死老头子，你一天到晚的就在这里，给我找不痛快！我今天，我警告你，你要是敢泄露出去半句，我掐死你啊！赶紧起来，给我干活去！媳妇，我去，你叫我干什么，我干什么。你只要给我一口饭吃就行。我去，赶紧把那地垃圾全部都给我弄一遍，弄不干净腿给你打断。我嫂，真是晦气，一大早让我发那么大的火。媳妇，我扫着，你吃着，我什么时候能扫完呀？怎么，你有意见了？儿媳妇，你就别扔了。看你晦气样我都烦。媳妇，你就舔一下。这，你说说你干个活，你怎么那么不长眼吗你？你干什么在这里非得扫我的脚？你是不是成天报复我？我操呀！儿媳妇，你别再打我了。打死你！打死你！打我！打死你！打死你！不好看的，别打了。我告诉你，这个家我做主。哼，指望你儿子没人没有，赶紧给我扫！扫不干净，饭都没得吃。我扫，我扫，扫干净点。终于到家了，这公司一直忙，在外面出差，这终于有空回家一趟看看我爸。爸，咦，大鹏啊，大鹏回来了。这你病还没好呢，怎么扫上地了？大鹏，你这看错了，爸哪里是扫地呀？爸在帮我，然后铲垃圾桶呢。这扫地是我干的活，这爸刚出院，我知道，怎么能让爸干活呢？是吧，爸？爸，来，您坐。这个样子啊，来吧。哎呀，这活让妹妹干就行了，您呀就安心的养着病就好了。对呀，这你不在家呀，我跟咱爸炖那鸡汤补一补身体，还有做那些好吃的啊，这我都知道。你看爸都吃胖了。哦，妹妹啊，这多亏了你啊！我这公司忙，经常在外边出差，照顾不了咱爸。爸，你这在家里面有什么要求，尽管跟妹妹说。你这身体刚出院，还在康复中间呢，一定要照顾好把身体。大鹏，你放心，你看我经常在家里面跟爸这样子做康复按摩的，天天这样子按得我手都酸了，是吧，爸？是，这就好，这就好。哎呀，这谁要打电话呢？喂，张总。啊？什么？现在就要出差呀？是我刚到家里面，屁股还没多热呢。哎，行，哎，好，我明白了。大鹏，你这就要走啊？
我这锅里面炖着鸡汤呢，这给爸去盛呢。行了行了，这公司的要求我也没办法。哎，爸，明明，这家里面要是什么添置的呀，要是钱不够花，给我打电话，我给你们打钱啊。你就放心吧，大鹏。大鹏，你这刚回来就要走呀？你能不能在家多待几天呀？哎呀，爸，你看看你，这看病做康复不全部都带钱吗？里里外外的不全部指望大鹏吗？大武鹏给我们挣钱呢。是呀，爸。行了，我也不跟你多说了，时间紧，我走了哈。儿子，照顾好这家里面。好，大鹏，你慢走啊。爸，你这怎么又咳嗽了？大鹏，这2天啊，爸伤寒了，我已经给他爸包过药了，赶紧走吧，放心走吧。哦，这样啊，行行行，路上慢点。好。够了，别再咳嗽了。每次你儿子出差，你都在这里咳。你想暗示什么给你儿子？你想跟我打我？我真的没完了！打死你啊！我真的是感冒了。感冒了？你那点小心眼儿，我能不知道？哼，天高皇帝远，这一次你儿子走了，家里面又剩我自己了。嘿嘿，你呀，给我干活，听见没有？儿媳妇，如果不如我的意，我掐死你！我赶过去。就凭你还敢跟我斗，赶我去！行，我去。妈，你放心，以后啊，我会好好孝顺你，在我家住着。大鹏，哎，这又要出差呀？对呀。哎，你爸爸病咋样了？哦，好多了。这有妹妹在家里面照顾他，挺好的，恢复的挺快。什么？大鹏，你是不知道？哎呀，妈，你别说了，哎呀，妈，你这孩子。这呀，小雪啊，这什么事说出来嘛？大家。哎呀，妈，你管人家那么多干什么呀？再说咱们是老邻居了，我说了能咋的啊？对呀，他那个媳妇就是不行。啊？哎呀，你家那个媳妇啊，成天吼你爸，还打他呢，让他做这做那的。你说你爸这得个病还没恢复好呢，能干重活吗？啊，就你这做儿子的，你不行啊你，还老是出差。对呀，大鹏，这你爸天天在家里受苦，这看着都怪可怜的。人家不知道的，他以为把你爸接过来，这享福的呢，是来受罪的吧？给你当保姆。走。行了，大鹏，这话也就说到这儿了，我们还有事儿呢，你呀自己好好想一想，怎么做儿子的？这怎么可能呢？这妹妹在我面前表现的非常的孝顺，而他们却说妹妹却不行。这念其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。我得回去看看。哎呀，干了一天的活了，累得我腰疼。媳妇不在家，我坐这歇会儿。哎呀，我这腰好啊，你个死老头子，竟然躺在我这沙发上面！你知道这一套沙发有多贵吗？你瞅瞅你那一身，脏死了！你想找死啊你！我今天非打死你！打死你！这果然像他们说的那样。再死吧！杀死你！死吧你！爸，你怎么躺在这里了呀？
本来我这出差高高兴兴的，还以为你在家里面有多孝顺我爸呢，没想到你是这么孝顺的！我滚开！大伯，你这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不是你想的这样子的。大伯，爸只是摔倒了，我扶的。爸，你快说呀，你快给大伯解释呀！我告诉你，你今天做的事儿，我都看见了。爸，今天我替你撑腰，把他所有的事儿都给我说出来。儿子，自从我有病回来，儿媳妇就像变了个人似的，变本加厉的打我、折磨我，我过的日子简直就不是人过的日子呀！你还有没有良心啊？明明，你自从嫁到我们家，我哪一点对不起你了？我爸他哪一点做错什么了？你跟他说呀！啊，再不济你也不能动手打他老人家呀！他这一辈子不容易，这房子也是他掏钱买的，这如今我们能够过上这样的生活，也全部都是他给予我们的。当年你娘家弟弟在外边胡吃海塞的，欠下了一笔赌债，你们家拿不出来钱，是我爸看到你们家有难了，他上我们全村人都去借钱，就差和人家跪下了，你知道吗？啊！大伯，我知道错了，爸，就原谅我吧，我知道错了，我给你跪下了，你就原谅儿媳妇吧，儿媳妇知道错了，儿媳妇打你骂你都是我的错，我求求你了，我不是人。起来，收起你那丑陋的嘴脸吧！我告诉你，爸，我只有一个，没了就真的没了。这媳妇儿没了，我可以再娶。我们呀，离婚！不要跟我离婚呀！滚我们家！爸，我求求你，别让大伯跟我离婚，我求求你啊，爸！儿媳妇，你松手，你起来。爸，我求求你，我不要离婚，我不要离婚。我不会让我儿子和你离婚的。爸，儿子，儿媳妇，既然知道错了，这里谁都没有错的时候呀。再说了，咱们一家平平安安、快快乐乐的生活多好呀！对，经过这一次，我再也不敢了，我一定孝顺爸。大伯，我求求你，不要跟我离婚，看在我们孩子的份上，爸，看在你孙子的份上，我一定洗心革面，我保证以后洗心革面、重新做人的教训爸，我会加倍的，我保证。好，这咱爸也在为你求情。我告诉你，命命，以后我要看你的表现。好，咱们再有一次，你呀净身出户。好，爸，我知道错了。你看我表现，我肯定会好好孝顺你的，像我自己的亲爸那样子对你。行了，儿媳妇，刚才我已经说过了，这人呀都有错的时候，只有知错就改，就是好孩子。好，我去做饭，你别怕说话，我去做饭。行，爸，不，这次我不走了，在家里面好好陪陪你。工作非常忙，让爸都理解。我这么有点吃的就行了。出差忙还挺忙吧？去出差吧，这一点小事不能耽误你啊，孩子。爸。